不吃火锅就吃烤酱。屏幕前的你是否想过，为啥这烤鱼界突然就崛起了个烤酱呢？其背后又有着怎样的故事？尝遍中国美食，领略各地风采。我是老饕，将用100期视频带你探究各地美食，挑战你的味蕾极限。很多外地朋友第一次坐成都地铁可能会纳闷，烤鱼这东西满大街都是，至于这样洗脑宣传吗？烤酱告诉你，非常至于。成都2100万人口的超级大都市，吃过烤酱的人可能只有200-300万，但听过烤酱的人绝对有2000万，这并不夸张。甚至剩余的100万人没听过，估计大半还是金堂人。没恶意啊，咱就是说金堂啥时候能有地铁？而关于烤酱的故事，还得从2013年成都蓝色加勒比广场的一家不起眼小店说起。彼时烤酱创始人冷艳君原本是个搞工艺美术出身，做3维动画的文艺青年，但当他跨界杀入餐饮后，思路就跟普通餐饮老板不一样了。别人为了追求出餐速度，想着用油炸代替炭烤，用预制代替现做，但他偏不。为了保证味道足够正宗，冷艳君打出第一张王牌，就是业内闻名的3辣椒、3花椒黄金配比。您可千万别小看了这个配比，为了找这个味道，冷艳君亲自带队，不仅走访了无锡、万州等烤鱼发源地，更是把贵州满天星、河南子弹头等各种名椒与不同产地的花椒像做化学实验一样反复调试，为的就是让那一口红油浇上去，不仅香过几条街，还能麻到你上头。不过光有底料还不够，烤鱼的核心是鱼。四川人吃鱼讲究鲜的同时，更怕鱼刺扎嘴，故而烤酱直接精准把握这2大痛点。鱼种只选江团、黔鱼等肉质紧实细嫩而无小刺困扰的鱼，让老人小孩都能放心吃。另外，为了鱼的鲜活，烤酱在食材新鲜度上也是严格把控，每日鲜鱼现杀现处理，拒绝冷冻鱼，从而在源头上杜绝了死鱼的腥味。做法上，烤酱创新先烤后炖的工艺，打破传统烤鱼要么烤焦要么没入味的尴尬。一般来说，他们会先将处理好的鱼用炭火慢烤，锁住鱼肉水分的同时，又能让鱼皮金黄酥脆。随后再加入秘制麻辣汤底，小火慢炖，让鱼肉充分吸收香料里的麻辣鲜香，炖到鱼肉外焦里嫩，入味多汁。一口下去，焦香的鱼皮、鲜嫩的鱼肉、醇厚的汤汁，3重口感暴击，越辣越停不下来。当然，吃过烤酱的朋友都知道，他们家最绝的还得是那一口手工黑豆花，嫩而不碎，弹牙爽口，吸足汤汁后口感极其丰富。难怪很多四川吃货直言，去烤酱一半冲的是鱼，一半冲的是这口黑豆花。不过这只能算烤酱火出圈的元素之一，毕竟川渝好吃的太多了，经典的烤鱼也比比皆是。而为什么烤酱就能从中脱颖而出呢？因为广告。如果说产品味道本身是烤酱最强的盾，那么营销与定位就是它刺穿四川美食包围圈的矛。不吃火锅就吃烤酱，一句刻进成都人 DNA 里的魔性口号，硬是在地铁这个每日通行人数最多的地方，将烤鱼从其他与火锅中单列了出来，将其变成了能与海底捞、小龙坎平起平坐的选项。人琢磨着，大家是不是受够了海底捞那种热情似火的服务？为了针对现代年轻人多社恐又爱出片的需求，烤酱直接在自己的门店采用了黑金轻奢风设计，星空顶、火焰墙，一下就能把烤鱼从油腻的路边摊拉进了能出片的夜店风赛道。最绝的是，你海底捞不是有贴心周到的生日庆祝吗？那我烤酱就来一个反海底捞式服务，推出不唱歌、不围观、不集体庆祝的生日仪式。说白了，这种分寸感才是当下无数年轻人的社交舒适区。显然，烤酱这条路选对了。屏幕前的四川人可能觉得烤酱只是名头响，但实际上他走出四川后，才诠释了什么叫做降维打击。
烤鱼出签的第一站便是北京。2004年9月26日，烤酱北京首店在朝阳合生汇 B1 层开业，当天排队突破了700多桌，队伍从21街区就排到了泡泡玛特，里3层外3层。国庆期间取号更是日均突破1250桌，光是黄牛卖个票号都得200块钱。而你以为它或许是跟一般餐饮那样就火头一茬吗？不，开业1个月后，这家烤酱不仅没凉，甚至排队热潮比开店初期还高了1.5倍，并顺理成章登顶了大众点评北京美食榜榜首。还是那句话，都是同龄人物，原本没事，教育大姐。而北京首店的高翻台率和超过1万元的评效给了烤酱巨大的信心。紧接着他又陆续在北京西直门凯德、朝阳大悦城连续开出分店，平均等位时长依然长达6.5个小时以上。而要说真正将烤酱推向全国话题中心的，还得是上海首店。彼时烤酱还没开业，就靠一场选址投票在全网赚足了流量。当时品牌方在官微上抛出投票选项，让粉丝决定首店位置。五角场周边的高校学生直接拉帮结派搞团阵拉票，近4.5万人参与投票，最终五角场以超过半数的得票率完成逆袭。这大概算得上是餐饮史上头一回靠大学生投票投到家门口的奇观。开业当天，上海五角场直接炸锅，次日全天取号突破6300桌，最长等位15个小时，甚至是凌晨1点46分还有2660多桌在等。最晚的时刻凌晨5点才进店，把夜宵活生生吃成了早餐。人民日报还专程发文点赞，说它是提振消费的现象级品牌。但即使是烤酱走出四川后迎来如此火爆的流量，创始人冷艳君依然很清醒，并表示短期流量易逝，复购才是品牌核心堡垒。烤酱要做就做30年长红。